搂一眼，看看再绑几。Hello， 大家好，我叫屯屯，我在绑十一，绑十一，屯屯点点关注，谢谢。来来来，快快换首歌了，来最后的五分钟时间，来，人气票有多少送多少，头顶上黄色爱心打开，一起助力打榜，你助力打榜，免费人气票来，最后三分钟了，能不能冲四万人助力？冲呀！他们说帅哥和小爱配啊，等一下他们俩来一首好不好？哎呀，小凡有点紧张啊，没事没事，慢慢就好了。唐毅，你的腿太美了，你跟我走开。感谢五二三零大哥的嘉年华，谢谢神秘哥。来，我来一首歌，我来来一首歌，然后呢，我们一起来一首嗨歌，我们就换灯光，这个灯光我就看腻了，我真的看腻了啊，好不好？干嘛？人气票继续甩出来，3.5万人冲4万人，最后两分钟，两分钟时间了，还没送人气票的，头顶上黄色爱心打开，助力打榜，免费人气票搜一搜，冲！最后4000人了，来，最后4000人送出了免费人气票，好不好？谢谢叮当猫大哥，来，我们集3.6万人，最后4000人。3.7万人了，还有3000人，冲呀！3.8万人了，最后2000人，我也要三一起冲呀！终于看到唐毅的腿了，好看吗？好看。谁在说？你不恶心吗？最后一分钟，到时间了吗？50秒，最后50秒，来，免费人气票一起搜一搜，3.8万人冲4万人。好的，家人们，现在3.8万人，咱们继续往4万人冲一冲，把人气票怎么给我们老板送出来？3.9万人了，马上4万人了，3.9万人就差一点点了，冲4万人。最后30秒，只拍上半身，你还不知道吗？还要问吗？还要问吗？啊，真的是啊！最后30秒冲人气票，冲4万人助力，4万人了！谢谢大家，感谢神秘人大哥，谢谢神秘人大哥，感谢神秘人大哥。还没到时间，4、3、2、1，恭喜啊！4万人助力是吧？4万人助力，谢谢谢谢神秘人大哥，感谢叮当猫，感谢七秒哥、依云哥，还有所有榜上的家人们，阿秀姐啊，感谢感谢感谢。来，接下来我们换灯光，来，准备好，换灯光，我们要来一个不一样的感觉，好吗？哇！不要，这个音质太差了，简直就是啊！来，这个音质差的跳不嗨了，来。换一个灯光，我们来好吗 ？Are you ready? Are you ready? 呀 ？Are you ready? Are you ready? 呀？恭喜神秘人大哥荣升59级！来，一起恭喜神秘人大哥拿荣升59级啊！来，50级、9级到了，60级还远吗？真的？不远了，不远了。来，变，家人们，变颜色喽！变！哎，这两个灯光是没开的哦，这两个白的啊，来啊，可以了，来，后面的光再来一点，好不好 ？Come on， 我们要来一首什么歌呢？拿下大红色，来，恭喜啊，恭喜，双喜临门，是不是？来，我们接下来来一首《护花使者》，两队的啊，好不好？谁会啊？还有，你不唱了吧？等一下唱其他歌，谁？小凡，小凡跟谁？跟小爱，跟三个人。我以为小凡跟你了，小凡跟你呢。来，接下来来，家人们，恭喜神秘大哥荣升59级，还有恭喜彩虹团拿上人气榜第一名，好像还有点曝光了啊。脸有点曝光了，不怎么回事啊，脸有点曝光了。
接下来我们来一首《呼唤使者》，来吧，小爱、小凡，来，我们三个来《呼唤使者》。接下来的时间来一首《呼唤使者》送给大家啊。小凡，我先跟你吧，好不好？来，呼唤使者，你太高了，真的。我下次要穿高跟鞋才能跟你上台去。感谢神秘人大哥。呼唤使者，你太高了，真的。我下次要穿高跟鞋才能跟你上台去。神秘人大哥，这个烟是干嘛？着火了！我的天哪，着火了！这个烟，着火了！家人们，来吧，一首《呼唤使者》，看吗？退后！我要开始装逼了。他生病满风，竟敢又问他，插手把温温的我美女美女放下，被目的满风，不应抚慰他。爱决定一生，留着心中的他。他身边晚风，竟敢拥吻他，散了秀发，温温柔柔，美轮美奂放寒。被无敌晚风，把音符为他。我已决定一生，留着心中的他。哇！这埋在街中我与心中的他，两个家庭把天灯下跟他归家，想笑的冷风不应摧毁他，他那悠悠奶声白了对我说话，轻轻声音飘飘声音慢慢转来吧，对我说浪漫情呀爱我吗？他身边满风竟敢拥吻他，张了手发温温柔柔，美轮美奂放寒。被无敌满风，把音符为他。我而决定一生护住心中的他。贪生的满风，竟敢又问他。张了手发温温柔柔，美轮美奂放下。被无敌满风，把音符为他。我而决定一生护住心中的他。感谢阿秀姐。心中的他，寒霜的晚风，竟敢拥吻他，张了手发温温柔柔，美女美女放下，被无敌晚风，不应抚慰他，我已决定一生护着心中的他。呜呼！哇，这个画面好好看。屏幕都快戳穿了，他们说啊，一直在双击屏幕点赞，是不是？来，觉得他们觉得小凡有进步了，来，咱们点点小凡的关注，觉得小爱可爱的，给小爱点点关注，可爱，小爱可爱，来点点两位的关注，右上角10万加人气，打开，
谢谢我在榜八，可爱的小爱爱点的关注，谢谢大家榜八的小爱点的关注。谢谢大家，我在榜六。八的小爱蝶的关注。谢谢大家，我在榜六。我在榜七，希望大家给我点个关注。我叫小凡，在榜七，谢谢。小凡，我想知道你这个头像是干嘛？小凡，你这个头像，你这个头像，你换一个吧。这个头像比你本人丑多了，为什么要搞这个头像？你什么眼光？你什么眼光啊？你看，哎呀，这什么头像啊，小凡啊，小寸头啊。这还是你十五岁的时候吧？不是啊，大学的时候。上大学啊！来，咱们一起点点他们俩的关注好吗？这首歌的掉人气，这是第一次啊！第一次这首歌还掉人气，这是腻了大家。没有，我们昨天唱这首歌上了20几万人呢。这几天就腻了吗？是不是太暗了，还是太亮了？这个光不舒服，反正啊，这头像快点，马上换头像。马上换头像，你的头像怎么回复？让人没有点关注的欲望。对呀、啊，你好像一个那种，是不是啊？小凡眼睛要看镜头啊，还特别黑啊，什么问题呢？这是不好看，太白了，还是太黑了？太白了吧？脸都是曝光的啊！脸都曝光了，你看这个脸一点层次都没有啊！手机上爆了，我就是手机上看的，你看到手机上爆的。咱继续点起来，太白了，你知道吗？太白了。来，小爱，我们俩来首曲不一样的，爱的坦荡荡啊，爱要坦荡荡。来，我跟小爱来一首，然后你们俩等一下来一首，出的人是我啊，来，爱的坦，爱要坦荡荡。我们来一首不一样的，拿一个那个拐杖来。来一些不一样的歌好吗？不要，来，太白了，真的白的一点层次都没有了。来，接下来我们来一首《爱要坦荡荡》送给大家。呜呼。天色是有点暗，气氛是有点蓝，皎洁的月光显得特别亮，对白是很简单，像是精致装扮，显得通俗不堪。你不必太紧张，只是会有点难，也许完美的我反而是假象，过去我不想谈，有缺憾也无妨，我要你的自然。爱要坦荡荡，不要装模作样到天长，有你很善良，就算对我说谎也温暖。请你坦荡荡，世上没有满分的浪漫，人们口中说的誓言真实的可怜，你难道没有被爱背叛的绝望？你不必太紧张，诠释会有点难，也许完美对我反而是假象，过去我不想谈，有缺憾也无妨，我要你的自然。一首爱要坦荡荡来送给大家。小爱在榜几看一下，我们唱走了10000人，我天！哎呀，我天，这种歌是有点难。所以家人们，以后咱们不换歌了，就是那几首歌才行啊！来，在榜几？榜九的小爱点点关注来！谢谢大家给榜九的小爱点点关注。咱们一起点一点左上角的关注，留一个黄色小心心灯牌，谢谢。来，接下来有请嘉哥，谢谢。来，接下来有请。嘉哥，
还有屯屯，来一首什么歌？我们也换歌了，怎么办？什么歌？我们唱一首《错的人是我》。从来没有，就是这首歌吗？从来没唱过的歌啊，就是这首歌、啊。从来没在、哦、在直播间。错的人是我 DJ 版吗？对，直播间很少唱。啊、来，没事，我们来一首不一样的、哦、来。错的人是我，这不是杨浩的歌吗 ？Come on， 呜，咱边演边唱吧，咱们不光唱，咱们给大家人们带来更好的视觉效果。怎么演啊，嘉哥？来，我演一个事业有成的一个男人回来找你了啊。事业有成？是吧？你看这形象，明摆的高富帅嘛。是吗？来，我们让家人们公平评论一下，到底谁的错？城市的夜熄灭了灯火，我一个人在伤心难过。今夜的酒我喝得有点多，想你是我最大的软弱。我们有好久没有再联络，你把爱回忆再停泊。想你的我像丢失了魂魄，爱到只剩回忆陪着我。错的人是我，你没错，是我不该对你太执着。谁的错？思念像是一团烈火，熊熊燃烧着你的每一刻。错的人是我，你没错，我们没有再有争吵过。也许分开是一种解脱，对你我要说的算是好的，算是好的。富二代，我每天在外面忙，你就知道天天在家对我发脾气。我今天到底电话没有接你吗？这么久，神秘人大哥，这么久不见，你竟然成了富二代了！我的天哪！我之前是穷小子的时候，你没有看上我，我高攀不起了。我们有好久没有再联络，是把爱在回忆中停泊。是我只是我丢了魂魄，爱到最后回忆陪着我。错的人是我，你没错，是我不该对你太执着。思念像是一团烈火，熊熊燃烧着你的每一刻。也许分开是一种解脱，对你我算是最好的。错的人是我，你没错，是我不该对你太执着。思念是一团烈火，熊熊燃烧的每一刻。错的人是我，你没错，你没错，我们再也没有争吵过。也许分开是种解脱，对你对我来说算是好的，算是好的。来，到底是谁的错，家人们？谢谢大家，好听吗？也许分开才是最好的，再见。哎呦，当年没钱的时候你还没有跟我，现在有钱了，你还是抛弃了我。当年没钱的时候我就看不上你，现在你有钱了、啊、我还是看不上你。他还是看不上我，为什么？右上角来十万家人气点开打，找到屯屯还有嘉哥。谢谢大家，谢谢大家啊！在房间来屯屯，谢谢大家，我叫屯屯，我在榜十二，十二的屯屯点点关注，前600万冲2000万点赞，双击屏幕点点赞，来家人们。接下来有请小爱、小凡一起来一首《夜夜夜漫长》来 ，DJ 版 DJ 版啊 ，DJ 版来 ，Come on， 呜。漫的夜夜漫长，没有你在身旁，我夜夜惆怅。月儿高高挂，洒落白月光，照亮了前方，心上人的方向。夜夜太空
许爱愁万千，只羡鸳鸯不羡仙。雪花一片一片，片片为红颜，融化了春天，盼回南归的雁。哇，大哥，我甘心情愿不会唱，我学会了给你唱。小爱在我们的榜十，给榜十的小爱点点关注。小凡在我们的榜八，给榜八的小凡也点点关注。榜八榜十点点关注。漫漫漫长夜，夜夜夜漫长，没有你在身上，我夜夜惆怅。月儿高高挂，洒落白月光，照亮了前方，心上人的方向。夜阳夜太孤单，我太过思念，思绪爱愁万千，只羡鸳鸯不羡仙。雪花一片一片，盼回南归。Let's go。孤单，我太过思念，思绪爱愁万千，只羡鸳鸯不羡仙。雪花一片一片，片片为红颜，融化了春天，盼回南归的雁。pose 小爱，这个是女生版伴奏，你怎么样唱后面唱不上去呢？这是女生版的伴奏啊。哦，有一段。对呀，你不能让她唱后面哦。来，咱们来一起点点两位的关注先好不好？英雄泪送给大家啊。什么歌？不是九十九步吗？是九十九步。九十九步退一步。Let's go。接下来时间让我们一起收视屏幕，再把赞赞点一遍，1600万冲2000万，来现场所有家人给我们老板助力2000万点赞冲呀。我能走99步去爱你，也能后退一步就放弃，任何关系需要双方去维系，看方根本无法继续。我能走99步去爱你，也能后退一步就放弃，感情若隔着一颗心的距离，快不了就被浪费鼓励。这感情多了个分析，维持现状不会有结局，一路为你承担我全淋雨，理所当然是你的逻辑。为这段心我已尽全力，你却不敌我万分之一，继续经营只会一败涂地，继续止损是我的专辑。Let's go。 我能走99步去爱你，也能后退一步就放弃，任何关系需要双方去维系，靠一方根本无法继续。我能走99步去爱你，也能后退一步就放弃，感情若隔着一颗心的距离，跨越不了就别浪费鼓励。 1, 2, 1 Let's go。 感谢叮当猫大哥，这段情我已尽全力，你却不敌我万分之一，继续经营只会一败涂地，继续止损是我的专辑。
欢迎叮当猫大哥回家，叮当猫大哥你换一首歌，爱你一万年，不要叮当猫是个大哥，我都支持我一年多了，还大姐啊。一把一把接踵而来，大风带着我摇摆，梦在燃烧，心在澎湃，不用去猜。大摇大摆飘在人海，随着心情放四海，你就是我的这脚步，要爱你就来。狂浪是一种态度，狂浪在起起伏伏，狂浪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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狂浪是一种态度，狂浪是不被约束，狂浪狂浪，一路疯狂狂，一路流浪，一路向远方啊！嘿，哇！三三两千万啊，冲三千万！听歌的同时赞赞也不要停。一波一波接踵而来，大风带着我摇摆，梦在燃烧，梦在燃烧，心在澎湃，不用徘徊。大摇大摆飘在人海，随着心情放四海，别服输，跟着脚步，要爱你就来。狂浪是一态度，狂浪在起起伏伏，狂浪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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狂浪是一种态度，狂浪是不被约束，狂浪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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狂浪是一种态度，狂浪在起起伏伏，狂浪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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狂浪是一种态度，狂浪是不被约束，狂浪狂浪，一路疯狂，一路流浪，一路向远方啊！你在原地苦苦等待，我也试着为你变坏，时刻主动向你告白，记得现在却是我的爱，所有烦恼说声拜拜，我们才是最好未来，跟着我的节拍，跟我一起摇摆，一起过得更精彩。狂浪是一种态度，狂浪在起起伏伏，狂浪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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狂浪是一种态度，狂浪是不被约束，狂浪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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狂浪是一种态度，狂浪在起起伏伏，狂浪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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狂浪是一种态度，狂浪怎不被约束，狂浪狂浪，一路疯狂，一路流浪，一路向远方啊！狂浪，狂浪，一起狂起来！赞赞两千一百万，冲两千五百万！哇，你咋回事呢？最后你提下来的时候你这样这样动一下呢？啊，动一下，我没站稳，动一下，来，哎呀，点点两位的关注好不好？没点我关注，来左上角把我的关注也点一点好不好？谢谢大家，点点我的关注，右上角的十万加人气打开，点点小爱屯屯的关注，谢谢大家。我叫小爱，在榜十，喜欢小爱的给榜十，小爱点点关注，谢谢谢谢。Hello， 大家好，我叫屯屯，我在榜十三，十三的屯屯点点关注，谢谢。看到没有，叮当猫大哥说哇塞塞，你哇塞塞是哇塞塞啥呀？叮当猫大哥，哇塞塞是哇塞他们俩还是我呀？唱这首歌，谁会唱？怎么唱这一句？不仅仅是喜欢，不会唱啊！你们真的是怎么回事的？不会唱这首歌呢？哈、啊！唐毅穿短裙好看，算了吧。你说，我下次也不穿了啊！我不穿了。哎呦，唐董事长啊，我非常的懂事啊，是不是？
叮当猫大哥，我很懂事吗？我的董事长不懂事啊，怎么办？不懂事的董事长啊，来，接下来，啊，接下来咱们再怎么玩了？短裙好抠，抠是什么意思啊？好抠，就是抠的不给他们看，知道吧？是辣吧？是很辣吧？抠的不给你们看啊，抠抠抠，我抠门的啊，来辣一个。哇！哇，好犀利啊！好看啊！来吧，继续。等等来，等等搞一个这个。等等来，你就放那首歌。来来，预备，起啊，屯屯。你让大师姐来。哇！大师姐来。不行，马上来了一个。不行，我不行。大师姐来，怎么了？不行，我不行，你不行，来。你在游泳吗？你真的？游泳吗？来，不行的，我们再来一个不行的，好不好？美腿啥就算了吧，我这美腿。屯屯幸好今天屯屯没穿短裤，不然我跟站在一起就天差地别，我跟你说啊，真的天壤之别啊！啊，刚刚是什么？别这么说，我最喜欢你的腿了。屯屯都最喜欢我的腿了。屯屯天天说，天天说，老师傅好想跟你换腿，我也好想跟他换腿啊。屯屯老凡尔赛，老是说自己胖，他老是说他腿太瘦了，你知道吗？他天天说，哎呀，我的腿太瘦了，真的烦死了。他就站在我旁边说，太过分了。你就别聊胖瘦这个问题了。行不行啊？胖瘦这个问题怎么了？胖瘦这个问题啊，我刚上学他还说我长胖了。男人就到这么有安全感，知道吗？男人，我真长胖了，确实来彩虹潭。那行吧，你走了，你长胖了不要来了。下次男人不跟我瘦个十斤不来啊？好，必须的，必须啊，来，必须的。接下来时间来，十三万人喜欢看我唠嗑是吧？来来唠嗑来。屯屯的腿太细了，我就喜欢他那种腿细的。我跟你说，我就喜欢那种腿细，我就把纸抽掉，把我的腿全部那肉肥肉甩掉好吗？丑死了、啊、我的。没有，他都没有脂肪，你的都是，我的是我的是肌肉是吗？线条健康美，我还没开始练了，我等我练了就吓死你们，那是垮的跟什么壮汉那种壮汉一样，真的，我可以跟嘉哥媲美大腿。你干嘛老扯了我干嘛呀？我喝口水都要被你伤一刀，真的是，哎呀。是不是没嘉哥就不好玩了？我这是嘉哥好玩，嘉哥来，这是爱你的表现。那我们这样子，尽量不吃宵夜，必须要吃，不吃都饿死了。我蹦跶一个晚上，我不吃东西，你饿死我是不是？大哥开金口说表演了，怎么说？什么表演？我也没看懂。来，接下来时间，老板的腿好看，现在腿没完了是吧？今天带货吗？没有货，等我去大舞台再带货吧。把屯屯上架，把屯屯上架，把他的腿上架。我也想要他的腿，我第一个拍，我第一个拍，你拍他的腿干嘛？猛拍，把我的换掉。百万个吻来，有请百万个吻来上场。百万个吻。啊，叮当哥终于点了一首我们会唱的歌，《心送情郎》了啊！啊，叮当哥终于点了一首我们会唱的歌，《心送情郎》了啊！我知道叮当哥以前特别喜欢一位歌手，他叫做张小棠啊。来，这首歌就是张小棠的，是我的朋友啊，好朋友。来，接下来我们来一首《心送情郎》，谁会唱？《心送情郎》啊，都不会。小妹妹送我情郎、啊，等一下你给我唱吧。又又啊，就一起来又又啊，我演情郎是吧？第一首，你想多了，你再打一个，我受不了了。我演送，哎呀。心送情郎来，一首《心送情郎》送给大家，一起跟着音乐的节奏，双击屏幕点点赞来。送我的郎呀，哟哟。摇起来！我不会啊。轮到他跳舞，杨哥留起来。我的表演擦玻璃了。哎呀，怎么这么多娘子啊？再见人潮人海之中，谁会在意我们的身影，太多我们一样的人，伤痛和梦怎么
么分辨轻重？来吧，生活疾驰如风，惜别在这无助的天空。来吧，快乐如朦胧，擦干眼角，别让泪流下来。感谢迪拉猫大哥。小妹妹送我的狼牙，要要送到了大门洞啊，偏赶上这个老天爷，下雨又刮风啊，刮风不如下的那个小雨好啊，下小雨叮当猫大哥啦，来团团，谢谢叮当猫大哥。Come on， 摇起来！哎呀，胖妹啥都会啊。叮当哥说唐老板唱得赞，哇哇嘿，屯屯秧歌流，嘿屯屯秧歌流起来，哇，在这深秋人海之中，谁会在意我们的身影，太多我们一样的人，伤痛和痛怎么分别轻重？来吧，生活疾驰如风，即便在这无助的天空，带着快乐如梦懂，擦干眼角，别让泪流下来。小妹妹送我的狼牙，送到了大门洞啊，偏赶上这个老天爷。是个啥玩意儿？我唱不上去了，太高了这个歌。你唱不上去，你突然把我推出来，我都不知道干嘛刚才。好了，你可以不点关注了，嘉哥。来，咱们先把三位的关注点一点好不好？烫脚的，咱们先把我的关注点一点好不好？最近一天只能涨一万粉啊，不能出去户外啊，好不好？来，太难了，最近这段时间。谢谢大家点点我的关注，然后右上角十万加人气点点我们吉祥主播的关注。谢谢大家，我叫小爱，在榜九，大家喜欢小爱的给榜九点点关注，谢谢。谢谢大家，我叫屯屯，我在榜一十二，十二的屯屯。好了，我还没用啊，是不是？怎么要感谢叮当猫小姐姐？叮当猫是大哥啊，是小姐姐，美女姐姐，刚飘屏了，真的，她自己飘屏的，说的。那不是以前猴哥啊，那不是以前我们在我们家刷过叮当猫的，不是同一个，我一认证是男孩子，那、啊、不是同一个啊，还是姐姐啊？嗯谁会唱三两三？你上次唱的是
熟不熟的？三两三谁会唱？三来吧，三两三，我们俩唱三两三，来来小三两三，他自己说的。哎呀，完蛋了！哎呀，那完蛋了！他开玩笑呢，他的头像我都记得。是那个，是那个啊，那是他自己飘屏说他是小姐姐，他开玩笑呢。好吧，他是小姐姐吧？好吧，他说小姐姐，小姐姐吧，来。大哥说自己是什么就是什么。来来来，我们俩来一首三两三，来个声调的啊，声调 DJ 版的三两三哦，好不好？好，你们快点想一下怎么节目。小爱，我们不是在想吗？小爱，三两三来，三两三。上单曲 DJ 光太独家录制，唯一 QQ 379854个1。一首三两三开始。买了三两三，风水轮流转，我先熬，你等着。帮我的梦想买了三两三，换来了灶台上的一日三餐。熬一过时间，嚼一口从前，我突然想念自己曾经发光的少年。我爬上了屋顶，比月亮低更远，和你谈谈我是如何熬过的这些年。曾胸怀天下，曾情长时短，也曾想要带着他万水千山。嘞嘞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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世道多艰难，谢谢一鸣哥。感情就像按揭款，早晚都得还。中秋三两三呐、啊，不敢少留恋。不经岁月不经天，经我的心酸。我和我的朋友，家人们，咱们给我们老板点点关注啊！直播间所有的家人们，咱们130000的宝宝们，好不好？谢谢大家啦！我们屯屯小公主在榜十一。上了屋顶，给月亮滴干眼，看看我是如何熬过的这些年。曾胸怀天下，曾情长时短，也曾想要带着他万水千山。嘿，嘞嘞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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嘞，人生路漫漫哎，世道多艰难。情就像按键款，走完都得还。浊酒三两三杯，不敢少留恋。不经岁月不经天，尽我的心酸。赞赞继续点一点。三两三我们俩都不太很熟啊，好不好？我唱的不是这个伴奏。你唱什么伴奏？你我那个伴奏熟一点。我也不熟这个歌，我唱的不会唱，我真的简直就不会唱这首歌。来，屯屯在榜几看一下。谢谢大家，我在榜十一，十一的屯屯点点关注，谢谢。好，榜十一的屯屯点点关注。老板都穿裙子，我不穿，今天是没衣服穿了，实在是急了啊。榜十一的屯屯，榜十一的屯屯点点关注。